口号志还是红灯，远景等红灯就见到一旁男子涉嫌闯越，随即追上前拦查。我在那边等红灯，你给我这样转，证件喝酒就是。你刚刚从头到尾的，你干嘛？莫开黑出去，你要。那你先放杯子里面，先放杯子里面。55岁的骑士被远景拦下，一开口就有酒味，依规定来进行酒测，结果酒测值超标。这名骑士却企图想耍赖，先是嫌弃警方给漱口的水太少，跟着竟然拔下嘴里的假牙，说是假牙上还有酒精残留，但这举动实在是不卫生，也遭到警方来制止。酒测超标，男子才坦承前一晚有跟朋友喝酒，还求情说酒驾外出是为了替太太买宵夜，但酒测超标就是违规，依公共危险罪嫌移送高雄地检署侦办。